鼎华有足够的能力和责任心，能够提供安全高效的医疗产品，对吧？所以你们需要时间进行彻底的调查。我看这样吧，今天的会啊，也开得够久了。鼎华先暂停其他医疗领域的项目，先把这件事情查清楚了再说。您放心，我们一定会集中精力彻查清楚的。林总，3天之后我们还会再来，希望那个时候能拿到一份简洁明了的报告。你们工作忙，我们先走了，就不用送了。我带林总送你。嗯。雷主任。马总，姚总，听说药监局的人来了，情况怎么样？暂时拖住了，但是在事情调查清楚之前，我们要先暂停所有在医疗领域的项目。所有项目？只是暂停已经是最好的结果了。那有什么我可以帮忙的吗？这次事情，不管药监局的报告怎么写，最后都一定会影响到鼎华，尤其是股市方面。所以之后会发生什么样的情况，我们谁都无法预测。可就算能暂时拖住药监局的最终报告，股市的震荡依然是无法避免的。拖时间就是为了让林总和庞总去稳住那几个大股东，只要他们不撤资，鼎华就不至于崩盘。我这几天其实也一直在关注股市，虽然还是一直在跌，但是在收盘的时候就放缓了很多，说明这个方法还是有效的。程雷那边怎么样了？最快24小时，他们会给出精确的复查报告。药监局那边暂时拖住了，可这事故真相一直查不出来，我们也没法计划下一步怎么走啊。这事故的原因不是明摆着的吗？话是这么说，他最近出了这么多事儿，我真的担心像苗飞说的那样，有人恶意篡改。庞总，有件事情我想跟你商量一下。你还记不记得半年前有个国企派人过来跟我们谈入股的事情？我觉得这个这我仔细想过了，这绝不是一个好办法。可万一到了最糟糕的地步，这是唯一能保住鼎华的办法。不是，林总，您听我说，我相信您也看出来了。自打老苗走了以后，我做的很多事情都是想方设法拆掉老苗在公司留下的这些根基。我承认这里有我的私心，但并不代表我反对老苗留下的所有规矩。就他这一个判断，我无论如何都举双手赞同，并且坚持，就是坚决反对国企介入。真的，就这件事情，我一直是赞同的。您想想看。鼎华之所以能走到今天，打败了那么多竞争对手，靠的是什么？就是它的灵活性跟高度的自主权。如果你让国企介入，那我们不就失去了高度的自主权了吗？对吧？优势就没了。你就算留下来，那也是苟延残喘呀。您放心，只要咱们齐心合力，肯定能度过眼下的难关。我现在已经跟很多资方都在谈着呢。您再给我点时间，相信我。
傅大勇那边你联系的怎么样了？和您预料的一样，鼎华那边出事之后，傅大勇那边确实有点松动，虽然没有直接提旷世配合，但是一直在催他女儿出国留学的事儿。这话里话外的意思是，只要我能把这事儿办成，其他什么事也都可以谈。好，接下来我会逐一的告诉你下面做什么。只要按照我的安排，一步一步来，傅大勇一定会答应。好。哦，对了，这件事情就交给你全权负责，没问题吧？没问题。何总还有别的事要办？什么事情能比这个事情更重要呢？对，你是我的合伙人，我是希望你能学会独立处理好这样的生意。好，那接下来我应该怎么办？你先别急，我先出去一下啊，一会儿回来。哎，何总，要不要我帮忙？我就去见个朋友，这件事啊，你还真帮不上忙。好，坐着喝吧。好。